小伙伴们，今天这多少有点丰盛啊！今天专门下了个早班，约上杨嫂的妹妹，也是我的妹妹，然后我们来烧烤了。这是鸡翅和鸡肉串，大量的啊。这边是羊肉串、鸡翅、黑椒肠，等等等等吧。这边是已经烤好的，自己穿的，自己切的新鲜羊肉。哎 ，Hello， 大伟 ，Hello， 今天是烧烤红扒，会 ，Hello， 杨哥，你叫杨哥我也不习惯，平常都叫哥。咱没吃之前先发个朋友圈。那里也不容那个了，咱不容几个为个大。人家一般都叫杨哥，咱自己人得叫哥。你看大伟从来不叫杨哥。我平常都叫杨哥啊。我平常都叫超。这边正在烤啊。哎，在郑州能这样烤一顿羊肉串，我跟你说太奢侈了。喝吧。我们是在小区里面，离住的比较远，不影响别人。炭烤啊，真正的炭烤。好，过来。叫姨夫。舅舅，那光叫你叫舅舅咋弄？我不是舅舅，我是姨夫，叫姨夫。衣服。哎，真棒啊！衣服。哎，真棒！给姨夫点赞了。点赞，咦，好，在一起了啊！好，好，我兜里没装钱，你这叫我叫来。一会儿给小慧烤点辣的啊，小慧好吃辣的。今天我首次拍摄，给拿着。来，赶紧拍个镜头。小慧，给，左上角45度。咦，哥你都不认识我。乖，这拍的这跟那个啥，跟那动画片里边的。没吧？我跟你说，我这种角度拍沈霞特别漂亮。是吗？随便你谁小狗，有补了个光。味道真不错，就是有点瘦。对，自己吃嘛，一般都是买的瘦肉多一些。要是平时去饭店吃，他们都是一个瘦一个肥，一个瘦一个肥，因为羊油便宜嘛。全都卤完了，拿走呢。好，来慧姐，你的辣的好了。练一下，不是这是烧嘴哥哈。哎，拿着。你别拿。这阿飞的，我先给你拍，你一会儿给我拍啊。掉一个。别不辣的。大伟，你让炸，咱吃肉啊。对，这正儿八经的是围着炉子吃啊，边烤边吃，非常惬意。咦，鸡翅也上场了，哇，得劲！嚯！吃肉别跑啊，别炸了。这是鸡肉是吧？然后再玩。五花肉，冲，验证过了吗？冲，得劲。这个是俺表妹啊，身高1.7米，然后我每次拍她都扭过去脸，看没有？不叫拍啊，端着梯子过来了啊，还正在上菜中。王伟然，这炉子你自己焊了吗？可以。那后背往搬，要后背挖，我这个背挖。可以，这都可以，比平时买那种烧烤炉稍微厚了一点，比平时买那种烧烤炉耐用。它腌制的味道，还有烤的成熟度都可以。而且他有一个特别的爱好，喜欢杀鱼。哪天介绍给康顺他们认识一下。这边。香吗？香。好吃吗？辣吗？辣。你是不是想吃一个？不吃辣的。不吃。最近小孩有很多那种喉咙不舒服的特别多，少吃辣的。我们10个人生病了。我们9个人生病了7个人呢。你们班里啊？是的，还有2个人。那我听你说话声音也有点不一样。点是只有我呀。有点好的。你是在那7个里边，还是在那几个里边？那7个里面。啊。我的班里边有10个人，应该是。得劲。1两啊。
会儿吃下一锅。厨师很忙。王源，你说啥？你平时你吃饭都配啥？小米椒啊。啊，平时你吃饭都配小米椒吃是吧？啊，要不然吃不下饭。没有那吃啊？没有辣椒吃不下去饭。这招。我以前喝水还放点辣椒面呢。你这要喝辣面，我比这吃的厉害。我洗澡都放辣椒面。大妹，那酸梅辣的哪天我说高低给他整一包，给他尝尝啥味儿。小伙伴们，这边又烤好了啊，自己烤的比较实在。我看了一下啊，这个不是羊肉串，这个是五花肉。这里是羊肉串，你看，瘦肉比较多。梁嫂就喜欢吃这样的。换班啊，让那个我妹夫也吃一会儿，不能老让他烤。小伙伴们经常看视频的应该知道啊，烤个串儿咱还是手拿把掐，轻松拿捏。你看，滋滋冒油。你别慌嘞，我小姐没开开嘞，你这吃完了。这点儿，烤那一锅我娃儿吃完了。嗯。你吃的这是啥？羊肉串。马上让你吃鸡翅。今天肉管够，没有主食，可以吧？这个配小肠。这人越来越多了啊！看。人很多啊。你干啥去了？已经尽力了啊，吃不完了，实在太多了，吃不完了。这会儿而且下雨了，郑州今天有雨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大飞。可以，吃饱了，这人吃肉吃到。你一看下雨了，拍住了。拍住了吗？一会儿预报的有大雨。赶紧收，收了赶紧回家。那今天就到这儿了啊！今天就到这儿了，下期再见。